AQ1.8.2编程建筑不算加高阶新功能介绍，结构加钢构合体 3D 透视表现。这是一张结构和钢构共同存在的建筑体。然后呢，我们要用3D 的方式来呈现它，我们把它框起来，然后我们单纯只看结构的时候，它的行为表现是这个模式，这个是属于砖墙或轻轨坚墙，这个是属于 RC 墙。那事实上，这个结构体是有钢构的行为的，所以说我们要单纯检视结构，不能完整表现图面。那么我们现在新增的功能里面，包括了结构加钢构单纯本楼层的表现方式，它是由这个模式来表现的。所以说钢构就呈现在一个这个和结构共同存在的一个模式上。这个存在的模式是柱 RC 柱在底，然后呢钢构柱在上面，然后呢两个在一起共同表现。那这种表现模式呢是模型上下层共同表现的方式。所以说上层的梁也同样表现出来了，和这一层的柱都表现出来了。再来，我们是用摸层上行透光的表示方式，这个表达的方式可以把上一层的楼板以半透明的方式表现出来，让你知道上面有板，同时呢，它用半透明的方式让你能够从上看到下。这个查核的模式是比较写实而且完整的。现在请看另外一种表现模式，这个钢构和结构合体的建筑，那它的钢构柱是在 RC 柱里面的。那么单纯你要看它的时候，它的柱里面事实上是有 RC 柱里面是有钢构柱的。它 RC 柱是用透明的方式来表现，钢构柱在里面可以看得到，代表说这两个合体表现是一个能够让你知道两个构件同时存在的一个现象。那这是一个摸层上下行的表现模式。我们把上层的钢构呈现和本层的结构和钢构共同呈现出来。那同样的，你们可以发现它的 RC 柱是一个透明的，而里面的钢构柱它是一个可以透过去看得到，到内部去看得到的表现形态。这个呢，是我们把上一个楼层的这个板用透明的方式来表现。这个表现方式可以让你从上看下来，同时呢也知道它的存在，同时呢这个透明的柱呢也可以在这边呈现出里面的钢构柱的表现方式。这个方式可以把这个整个楼层上下层之间的这个钢构和 RC 间的关系非常清楚的呈现。是一个非常好的检核模式，让各位在进行钢构 RC 的之间共同存在共构的一个结构体行为的时候，我们在查核它们俩之间的交接状态、衔接状态，还有它的这个互相的感应关系，都能够很直接的在这个图上呈现出来。这是我们这个版本的新功能。